干嘛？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看看你气喘吁吁，热的呀，想开空调，是不是啊？不开，现在没人开空调，才26度，谁让你在外面跑，对不对？我给你拿冰垫垫，好不好？啊，给你去拿。啊，舒服。啊，冰冰冰。凉凉凉。啊，凉凉凉。你看，丝丝滑滑，不沾毛，是不是啊？